蔡培慧竞选团队来到草屯分局报警提告，为的就是这件事。看到这个林坤毅啊，他是许淑华的这个竞选的副主任委员，公开的征求培慧的坐车的车号是要做什么用呢？这是窥探隐私吗？发言人陈继恒截取许淑华脸书贴文，认为对方希望端正选风，但他的团队副主委林坤毅却在县议员的 LINE 群公开征求蔡培慧车号。贴文者的名字上头显示林坤毅，还有大头贴留言要大家把蔡培慧去保安宫的路虎坐车车号PO上来，有支持者截图告知蔡培慧团队，质疑对方有侵犯隐私，让人担心。你告一个是恐吓，另外一个就是违反个资哈。我们也知道林坤毅先生跟黑道的关系都非常的密切哈，他这个举动呢会让人家害怕。绿营提出许淑华团队副主委林坤毅也是前线议员，过去争议不少，曾在台中酒店遭控打伤当年的民进党新北市议员黄俊泽，如今公开征求蔡培慧坐车车号，蔡培慧很担忧。这些事情不免让人人心惶惶，我觉得我们就是循着正规正道，我们就到警察局去报案，希望警察好好的来彻查。针对绿营报警提告，林坤毅以书面文字澄清自己是草屯惠德宫董事，依照庙方礼仪习惯主动了解明代候选人坐车，以便未来安排贵宾停车位置和入场动线，没想到问个车牌就成了对手口中的坏人，质疑绿色恐怖进入南投县，并针对绿营举动涉及诬告将会提告反击。三新闻吴坤宇南投报道。